咳不停，还有点喘，让家长看得好心疼。这是呼吸道融合病毒的症状之一。随着秋冬来袭，国内不少小朋友都感染了。呼吸道融合病毒主要就是痰非常多了，你就知道你就觉得他的咳嗽非常的严重。医师提醒，5岁以下的孩童最容易感染呼吸道融合病毒，尤其是2岁以下的婴幼儿，严重需要住院，靠高浓度氧气呼吸器治疗。9月大量的上升，整个门诊里面可能占1成到2成或更多，至少5%的小孩都感染。小朋友不管是流感，不管是呼吸道融合病毒，它都不太容易死亡。秋冬最容易感染的4大病毒，呼吸道融合病毒会喘和低烧，反观新冠病毒是高烧，流感则是发烧、身体虚弱等。肺炎链球菌会出现咳嗽、气喘以及胸痛不适症状。如果几个病毒重叠感染，死亡几率也会加倍。新冠只要再沾到第2支细菌或病毒，都会提高死亡率，2倍、3倍、6倍、8倍的都有。现阶段还没有针对婴幼儿的疫苗对抗呼吸道融合病毒，只能靠勤洗手、戴好口罩的防护工作，外加小朋友免疫力差，家长一定要提高警觉。华视新闻林丽婷、陈建安台北报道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